你见过一个人带病还坚持出征的吗？在机场的那一幕，头哥推着行李咳嗽个不停，王浩直指导看了又看，那种担心藏不住。这段时间他真的太累了，单打、混双、团体3线作战，打完大满贯只休息2天，就又踏上征程，免疫力都下来了，咳嗽、鼻炎全都找上门。但他一句没说，还是笑着面对镜头。有人说，冠军不是赢来的，是扛出来的。头哥用最硬的意志，撑着最累的身体去扛整个国乒的希望兄弟。而比赛随便打打没关系，我们只希望你先把身体养好。